小伙无意间救下一只金色飞蛾，殊不知飞蛾早已修炼成精，让小伙今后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原来小伙名叫阿俊，从小和哥哥相依为命长大。这天，阿俊正在田里干活，不料他的嫂子春花骂骂咧咧地走了过来，他大骂阿俊的哥哥一大早就不知道跑到哪鬼混了，家里的活他也不知道帮着分担点，气得他把箩筐扔到地上，不料却刚好压住了一只飞蛾。阿俊见状，连忙将飞蛾解救出来，并好心将其放飞。随后春花让阿俊去打些水浇田，没想到刚刚的飞蛾竟然一直跟随着阿俊，殊不知飞蛾乃是修炼1000年的飞蛾精，他经常会在田里看勤劳的阿俊干活，而这次阿俊更是救了他的性命。于是飞蛾精打算要报答阿俊的恩情，而此时双击点亮爱心，并打出一句好运连连，都能够逢凶化吉的发大财。怎料就在这时，一个稻草人突然飞了过来，原来村里最近不太平，于是村民们便请了个江湖术士做法，召唤出了云霞神帮忙除妖，没想到却刚好撞见了飞蛾精。随后两人大打出手，飞蛾精也被云霞神用3昧真火烧伤了脚，无奈他只能化作凡人模样，没想到却还是被云霞神发现了他的踪迹。好在阿俊及时赶来，用水将云霞神的3昧真火浇灭，成功救下了飞蛾精。飞蛾精很感谢阿俊的相助，并告诉他自己名叫雪娥，两人也因此成为了好朋友。为了不让自己的行踪暴露，飞蛾精将自己力量的来源金缕衣交给阿俊保管，并表示这件东西关乎自己的性命，要阿俊务必好好保护。于是阿俊便将金缕衣带回了家，藏在了自己卧室的床底下。而另一边，江湖术士红鹿竟然在路上遇到了债主陈老爷。原来陈老爷本想让他给自己找一块风水宝地，不料红鹿竟然拿了钱就跑路了。如今他落入陈老爷的手里，红鹿只好谎称风水宝地不是那么好找的，他这段时间一直都在苦苦寻觅。陈老爷最后给他3天时间，如果再找不到宝地，那他就让红鹿吃不了兜着走。无奈他只好装模作样的带着陈老爷在村里到处溜达。没想到在经过阿俊的田地时，看到飞蛾精留在这里的血发出光芒，于是就哄骗陈老爷说这里就是一块宝地。于是陈老爷便找到阿俊的哥哥阿土，表示他愿意花高价买下他们家的地，反正那块地十分的贫瘠，这么多年来也一直都没长出庄稼，他们留着也没什么用。可阿土表示那块地是他过世的父母留给弟弟阿俊的，他没有权利自作主张的卖掉，于是直接将陈老爷赶了出去。另一边，雪娥和阿俊正在田里聊天，两人如今已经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而阿俊的憨厚老实也让雪娥渐渐的对他产生了好感。谈话间，雪娥突然咳嗽不止，原来是旁边的村民正在焚烧稻草，雪娥担心会引来云霞神，于是便不告而别的离开了。阿俊无奈只好先回家去，不料春花一看到小叔子，就开始献殷勤，特意端来甜汤给他喝。原来他是想奉劝阿俊将那块地卖给陈老爷，以此来改善他们家的生活。可是阿俊表示这块地是父母留给他的，他说什么都不肯卖，这让春花很是气愤。自从她嫁给阿土，就没过过一天好日子，现在她每天还要帮人家洗衣服赚钱，如今这么好的机会摆在面前，兄弟俩竟然不知道珍惜。于是春花放出狠话，表示要么把地卖掉，要么就想办法让地里长出庄稼，否则他就要跟阿土离婚回娘家。此话一出，顿时让兄弟俩犯了愁。正当他们不知该怎么办时，却发现雪娥早早就在地里等着阿俊了。阿土见状也顿时明白，非常识趣的走开了。见阿俊闷闷不乐的，雪娥便问他发生了什么事，于是阿俊便将事情经过说了出来。为了报答阿俊的恩情，于是雪娥便偷偷施法，让贫瘠的土地瞬间长出农作物。而雪娥不知道的是，他的这一举动竟然给阿俊招来祸端。另一边被赶出去的陈老爷觉得很没面子，认为阿土没把他放在眼里，于是强行将阿土抓了起来，让他们用地契来换人。而此时的阿俊看着面前长满蔬菜的土地，感到不可思议。雪娥便在一旁解释，说不定是你的诚心打动了老天爷，所以才会在一夜之间让地里长出菜苗。正当两人准备给菜苗浇水时，春花着急忙慌地跑来，并告知了阿俊他哥哥的事情。随后阿俊急忙回到家，将床底的箱子拿了出来，里面不仅放着雪娥的金缕衣，还有那块土地的地契。他想用地契去跟陈老爷换人，可雪娥知道这块地对于阿俊来说意义非凡，劝他还是再想想其他办法。可眼下阿俊真的是走投无路，虽然这块地是父母的遗产，但是没有什么能比
比大哥的性命更重要。雪娥听后觉得阿俊很是情深意重，于是打算帮他救出大哥。随后他悄悄穿上金缕衣，冲到陈府将阿土救下，没想到却被陈老爷用棍棒打伤脚踝，令他旧伤复发。雪娥带着阿土飞到一半，就因体力不支落到了树林。眼看陈老爷就要追来了，雪娥让阿土赶紧回家，他自有办法脱身。就这样，阿土平安回到了家。得知雪娥孤身一人在外，阿俊感到十分担心，想要出去找他，可却被春花拦住，表示如果阿俊也被陈老爷抓去，难不成再让雪娥冒险去救你们？另一边的雪娥本打算用法术逃离，可却怕被云霞神察觉，于是决定悄悄地走回去。不料陈老爷却已经找上了门，还和兄弟俩大打出手。好在此时雪娥刚好回来，红露一眼就看出此人妖气很重，于是找了个理由，连忙将陈老爷拉了出去，然后和陈老爷解释道，他自小就有一双阴阳眼，能看到常人看不到的东西。刚刚走进去的那个姑娘其实是个妖怪。见陈老爷不信，红露拉着他躲在暗处偷看，没想到刚好就看到雪娥变成妖怪的样子飞走了。怎料陈老爷看见这一幕欣喜万分，他竟然被雪娥的美貌吸引，如果自己能够得到她的法力相助，那他可谓是如虎添翼，从此没有人敢不听他的话。于是他将这件事交给红露办，要是办不好，他就直接送红露去见阎王。气得红露在心里暗暗发誓，如果有机会，一定让这家伙死在自己手里。经过红露的观察，他发现飞蛾精的法力来源正是他身上的那件金缕衣，幻想着如果自己能得到这件宝物，那么就能够拥有飞蛾精的法力。为了达成这一目的，红露找到春花，并告知了他雪娥是妖怪的消息。知道春花不信，他便在深夜将春花等人叫到那块地里，随后几人躲在暗处，悄悄地等待雪娥出现。几人等了一炷香的时间，雪娥果真现身了。没想到红露看见他后，直接念咒召唤云霞神，随后云霞神用三昧真火将雪娥困住。此时红露让雪娥交出金缕衣，这样他就将云霞神召回，放雪娥一马。可是雪娥宁死不屈，没想到狡诈的红露竟然挟持一旁的阿俊，让他赶快将金缕衣交出来。雪娥不忍阿俊受伤，最终无奈还是交出了金缕衣。没想到红露披上金缕衣后，竟然直接妖化了。见陈老爷还对他大呼小叫的，他直接上手送陈老爷回了老家。回去后，红露还霸占了陈老爷的家产，但他还是不满足，想要将雪娥彻底铲除。这样一来，金缕衣便只属于他一人了。随后他放火烧了阿俊的屋子，想要逼迫雪娥现身。好在此时的雪娥趁着红露不在，偷偷在他府上找到了金缕衣，并连忙赶到阿俊家。气愤的雪娥当即把火引到红露的身上，而自己则飞入火海去救阿俊了。为了救出阿俊，雪娥最终葬身火海，而红露最后被烧成了残疾，成为了人人唾弃的乞丐。从那之后，阿俊每天守着那块土地，盼望着雪娥有一天能够回来。没想到就在这天，阿俊竟然遇到了一位和雪娥长得一模一样的姑娘。原来雪娥舍身救人的精神感动了老天爷，于是便将她的魂魄引到了一位即将丧命的且跟她长得一模一样的姑娘身上。就这样，阿俊和雪娥从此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